大家好，下面我们来讲解天真建筑设计说明的创建实例。前面我们针对天真的文字表格这些进行了讲解，下面我们举一个例子来创建一个天真建筑设计说明。首先我们正常启动天真软件，并且创建一个空白的文档，然后我们在天真左侧屏幕菜单中，我们选择有一个文件不妥，这里有一个插入图框，将弹出一个插入图框窗口，在这里我们有一个图幅，选择 A4 的，然后这里有一个通常标题，然后勾选这一个把它勾选上，直接单击确定。这时候我们将这个图框插入到视图中的任意位置，当然这些地方有一些瑕疵，我们后期会做相应的一些调整，我们暂且不用管它。至于插入图框怎么来具体的一些参数设置怎么来讲解，我们后面在相应的章节当中会详细的进行讲解，这里只需要怎么去操作就行了。当然我这里再来重新执行一次，插入图框，选择 A4 图框，当然我这里可以选择一个把这个取消，选择这一个标题栏也可以，根据需要以怎么来操作都可以了。比如说我还可以选择直通标题栏，这里选择其他的图框，当然我们都可以，这里我们不管它。好，取消，插入。这时候根据要求，我们这里执行单行文字命令，在文字表格这里有个单行文字，根据要求这里呢我们选择输入一个文字内容，比如说叫某住宅楼建筑设计说明，然后在这个位置呢选择它的文字样式为这个，它的字体大小我们这里设置为10，这一个对齐方式为左下角，然后进行连续标注。执行，这时候我在视图中的右上角点取，从而确定了这么一个单行文字对象。 OK， 紧接着在这里我们执行这一个多行文字，多行文字之前有些内容我们把它取消，然后根据要求我们打开事先准备好的这么一个建筑设计说明内容这个文本文件，我们双击两次把它打开。打开了之后我把这里所有的内容全部复制选上去。这个位置呢我们先选择前面的第五条内容，前面的五条已经选中了，然后按 Ctrl 加 C 键。这时候我在这里按 Ctrl 加 V 暂停，一看暂停好了。这里面我们根据要求设置它的页宽为120，它的字高大小我们这里设置为4.5，当然这里为输入，手工输入4.5就可以了。然后它的字体样式我们还是为这种默认的，对齐方式为左对齐，转角为0，不管它，直接单击确定。这时候我们根据要求插入到哪里呢？插入到这个位置，你看这个这样子我们就插入好了。 OK， 紧接着根据要求我们在它的右侧我们再来进行插入一个多行文字，这时候我们把原有的内容我们把它给删除掉，然后在我们这个设计说明当中，我们从6到8这些文字对象选择它，按鼠标右键选择复制，然后在我们天秤当中按鼠标右键选择暂停，你看这样就有了。然后它的页宽不变，还是120，然后放到这里来，当然这时候选择它进行移动，左上角再进行调整移动。 OK，当然我还可以根据要求选择它把它向上移动一点，这就是我们创建的多行文字。紧接着根据要求我们这里来查出表格，新建表格，在这里我们输入行数为8，列数也为，这里列数为6，行高这里为7.0，列宽为20。 OK， 它的标题栏这个位置我们输入门窗统计表，然后单击确定。这时候我们查出表格在这个位置，当然选择它，然后对它进行调整，你看这样子我们把这个表格已经调整好了。然后根据要求我们将指定的单元格进行合并，这里有一个表单元格编辑，这里有个单元合并。好，在这里呢我们选择这两个单元格，再来执行这两个命令，按空格键 OK， 再按空格键，就是重复上部的意思。
再按空格，再按空格 ，OK， 这样的就把这个表格进行合并。合并了之后，我们根据要求，我们来输入，选择它，按鼠标右键选择全屏编辑。在这其中，我们可以输入类别、代号，比如说宽度、高度、数量、备注等等。然后在这个位置，我们输入门。代号这里是 M1 M2， 下面是窗 C1 C2 C3 C4。 好，我们不管它。然后根据要求，这边窗这个位置为窗。好，其他的比如说现在确定，我们把它确定。好，这里呢，我们编辑的时候可能重新来，我们重新编辑一次。这里面呢，我们不能这样子来输入。因为第一行是我们的标题栏，我们从第二行开始输入，比如说是类别，然后是代号，然后是宽度、高度、备注，这里是数量、备注，然后这里是门，这里是窗，然后是门一、门二、窗一、窗二、窗三、窗四。好，我们现在确定一下，看一下 OK， 这样子就做好了。当然这里面我们输入文字，比如说叫洞口尺寸。好，洞口尺寸我们输好了 OK。 好，这里面呢，我们输入，比如说是门，这里是窗，好，根据要求一次性输入。当然右侧我们根据它的尺寸进行输入就可以了。举个简单例子，比如说我们这里已经输好了，紧接着我们选择这个对象，进入到这一个对象编辑，在这其中我们调整它的，比如说横线，横线这个位置我们它的颜色我们设置为红色，红色，然后它的宽度我们设置为0.2的中就可以了。紧接着我们选择竖线，竖线这个位置我们选择蓝色，然后它的宽度我们这个位置选择也是 0.2， 然后选择表格边框，表格边框我们颜色不管它，然后它的粗线线宽设置为 0.5， 然后直接单击确定。当然我们最后有一个标题栏，标题栏这里呢，我们设置它的行距为 0.4， 不管它，这里高度为 5.0，OK， 直接单击确定。你看这个表格就对它进行编辑了，最后我们对这个文件进行保存就行了。这里我们讲解了单行文字、多行文字、表格的创建、表格的编辑、表格文字的输入等等这些 OK。